好天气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早。昨天受到低压带靠近的影响，各地的对流发展时间比较早，降雨的分布范围较广，不过消散的时间也比较早。今天凌晨，中南部沿海还是有许多对流发展，在清晨到上午这段时间，还是可能影响沿岸陆地。中南部、台东有较大阵雨或雷雨发生的机会。除了迎风面容易下雨，北部沿海也有发展出对流系统，带来局部的降雨。而白天期间，西半部普遍仍容易发展出热对流，带来雷阵雨的天气，整体都是不稳定的状况。明天低压带将逐渐往西移动，风向由偏南风转为东南风，夜间海陆风交汇对流影响范围会往南缩减，但台湾大致上还是在低压带的影响范围，白天西半部还是容易有这个热对流发展带来雷阵雨。那在风向转变的过程中，屏东、台东等迎风面全天有短暂雨或雷雨的机会，而且短时的雨势、长时间的累积雨量可能都比较多，行经附近区域时要特别留意路况。预计周四开始，低压带往广东沿岸移动，台湾会慢慢脱离低压带。不过由于低压带有增强的趋势，而且太平洋高压的牺牲程度不够，台湾就会位于低压带的外围到太平洋高压边缘的这个东南风环境，水汽量还是偏多，大气的稳定度不够高。在迎风面的屏东、台东仍然有短暂阵雨或雷雨，各地山区午后容易有较旺盛的热对流发展，而且可以往这个平地方向扩展。那周末到下周初期，南海还是持续有这个低压活动的趋势，使得东南风还是比较潮湿，因此呢，午后热对流旺盛，那东南部容易有降雨的状况，还会持续一段时间。那提醒除了西半部午后容易变天外呢，东南部沿岸地区也是需要多留意边坡的状况。